澳洲房东啊，天不怕地不怕，就怕修理工的胃口大。出租的房子呢，你随随便便修点东西就是几百上千澳币，贵呢也就算了，有时候还会上当受骗。坤哥这些年啊，真碰到了一些货真价实的骗子。那今天呢，大家点个小红心，我给你曝光几个骗子呢。他也分这个穿西装的跟打赤脚。所谓穿西装呢，就是说他的所作所为都合法，无话可说。举两个例子，第一个呢是个修水管的，大品牌，加盟连锁。他的 logo 是个干巴老头，他们家的套路就是先预收上门费，来了之后坐地起价。我们管理的一个房子呢，有几个水龙头有点渗水，也是万不得已找了他们去修。150块的上门费看起来很便宜，对吧？但是呢，你得先交钱，来了之后啊，他装模作样的给你检查一通，马上重新报价4500澳币。我就想问了，你这个水龙头是金子做的吗？后来我们花300多块找人都给修好了。另外一个是一个修电器跟煤气设备的一个公司。